给大家看看我新入缸的鹦鹉鱼，没有开灯颜色都这么鲜艳。大家都知道鹦鹉鱼是人工培育出来的，后期饲养很容易掉色，所以我们平时除了保持良好的水温、水质、灯光以外，还要喂食这种鹦鹉鱼增艳鱼粮。倒出来喂给大家看看，这个饲料是上浮型，颗粒饱满，食口性佳，含有增色虾红素、高蛋白，鹦鹉鱼、地头鱼、龙鱼都非常爱吃，大家快来试试吧。